哈喽，兄弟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要送这只蓝鲸弟弟去新家了，就是他哦。今天我们要送他去新家了。小布偶在后面狠狠干饭，吃的特别胖，肚子圆圆的、圆咚咚的。今天我们要送他去新家，特别好吸哦，特别软，然后也特别活泼。我们家的猫都是特别活泼的，特别有精神的。我们家的猫就是特别活泼的，就大家如果买猫一定要看猫咪的精神状态好不好。我们家的猫就是只有一个特点，就是特别活泼，特别有精神啊。然后今天我们要送它去新家，是我亲自去送到我们家长手里的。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都给家长送一些什么小礼物啊。虽然它的身价不贵啊，是我之前做活动啊一度降价再降价，然后被我们这个有缘的家长相中的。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噔噔噔噔 ，Hello 小可爱，这就是他去新家前做了疫苗本航空箱。那么是因为这个是发的比较近是我们同城的家长他好像也有一点期待哦，看这样子是不是很漂亮？其实他现在3个多月大已经是已经很鲜了，长这样子已经很鲜了。等他长大之后会更鲜的。其实他们这种短毛还比较好打理哦，短毛还比较好打理，短毛经验层还是比较好打理的。像长毛经验层就可能就毛不太好打理了。看是蓝鲸弟弟。非常阳光，非常活泼，非常有灵气，然后他的性格也是越来越好他的性格之后，我发现他是越来越粘人的，培养的时候性格现在是越来越粘人，越来越好的。我们的小礼物不多，就是一个孤独猫粮和羊毛条，小礼物不多我们家长有需要的东西我都会送给我们家长的大家可以看它的眼影线它的眼影线特别漂亮白色的眼影线特别好看。长得特别壮实因为我们家都是从小是营养搭配很均衡吃鸡蛋吃肉吃的比较多好了，我们要出发去新家了。小家伙对新家充满了期待，看一看世界的繁华。还在打呼噜，你能听到吗？年少的心中有些轻狂，如今你四海为家。曾让你心疼的姑娘，如今你悄